那今天非常感谢大家再次回到我们花莲慈医学中心的健康展场。那今天要现在这一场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花莲慈医学中心，我们在红旗实业股份有限公司的协助下，一直以来在我们在五年前就率先导入了日本涩谷工业引进的细胞专治疗专用的手套隔离箱。那也透过这个隔离箱，帮助了花莲慈医学中心通过了许多特管法的申请案。那在今年，花莲慈医学中心也在红旗实业的协助下，引进了涩谷工业最新的电子化管理系统。那电子化管理系统也是现代智能管理时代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环。那接下来我们邀请到我们花莲慈医学中心基因暨细胞研制中心的主任孙立孙主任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如何在这个智能的时代，透过细胞治疗帮助所有需要帮助的病人，还有我们这些商友能够找到他们人生的一线曙光，找到他们人生的新希望。掌声欢迎我们的孙立孙主任。好，那大家好，大家午安。那个事不宜迟，我们就来介绍那个我们目前就是整个花莲慈济医院实验室，我们是怎么样去做这个细胞智能制造。那我想在今年呢、大家最夯的话题一定就是 AI。AI 从年初这个 ChatGPT 开始生成式的这个智慧之后，其实我们就一直在 AI 这个话题里面。那其实慈济医院呢，我们的目标是智能医院，所以其实我们很早就已经在导入所谓的智能化、无纸化的这些重点，就是要减少人力的负担，然后降低人为的错误。好，那我们先开始讲，是说为什么我今天会在这边呢？最主要是因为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目前从早上开幕到刚刚李鸿满局长，我们一直在强调就是细胞治疗。那细胞治疗呢，其实是现代医学的第四根支柱。以前呢，我们都是用合成药物啊、疫苗啊、医疗设备这些来做我们的一些医疗。但是我们其实啊，就是在座的各位，包含我自己啊，其实我们都是从细胞构成的。那目前为止啊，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跟大家讲，就是说细胞只能从细胞来，我们没有办法在实验室里面去合成一个细胞。所以呢，我们只能从细胞来的话，那我们如果缺什么，像今天早上的脊椎损伤，它是神经断裂，它断的这个部分我们没有办法取代它的时候，我们就想到说我们有没有可能拿它自身的细胞去修复它自己。那这个好像有点反应，有点哎 Hello 求救，他这个反应还是帮我按下一页好了。好，那我先讲一下，就是细胞治疗啊，它在整个产业周期，因为我刚刚讲说那个细胞治疗，我一定要是从细胞来才能去治疗它自己嘛，所以它一定会从采集收检开始，然后呢，这边是医疗端的工作，然后呢，在后面要开始处理到整个品管检验、标示、包装、储存，这边全部呢都是我们细胞工厂要做的事情。好，所以呢，其实在整个这个产业链里面呢、大家可以发现是说医疗非常的重要，但是呢，如何去得到一个好的细胞，怎么样去做这样的事情，有一大半部分的工作呢是由我们这样子的一个细胞工厂在做的。那目前在台湾呢，再生医疗它的范畴跟规范呢，基本上大概就是这三大块，就是所谓的人体器官保存库，然后细胞治疗技术，就是今天早上我们那个脊椎损伤其实就是这一块，然后再来呢就是再生医疗制剂，然后就是像目前呢就是像 CAR-T 啊这样子的免疫细胞治疗，它是属于已经有合法药证的，就是属于再生医疗制剂。然后它的法规呢分别是来自于就是人体器官保存库，然后细胞治疗呢只是来自于就是特管办法。那再生医疗制剂呢主要是再生医疗制剂管理条例，那它虽然现在还是草案，不过基本上就按照这个在审查。那目前花莲慈济医院呢是其实是全台湾有最多治疗项目的医院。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虽然在东部啊，可是我们在林院长的带领之下，其实我们对细胞治疗的这部分的投入是非常的努力的。所以其实我们其实不管是北部目前大概是86个案子，中部59个案子，南部53个案子，
可是东部光是我们一家医院，其实我们就有17个案子在执行当中。刚刚早上的脊椎损伤，其实只是我们可以执行的细胞治疗的其中一个项目而已。那其实中间很有意思的地方是说，全台其实一共有36家生技公司在协助这么多的医院做细胞治疗，但是这36家去申请呢，有目前有30家通过，但是里面有一个很大的比例呢，就是大概90%都是属于生技公司，只有3个是属于医疗机构自己本身，包含像我们花莲慈济医院，也是全台湾少数，就是仅有3家医院有自己的细胞制备场所可以做自己的细胞。那所以我们整个研制中心的使命呢，就是说像刚刚的特管办法的细胞制造、临床试验的细胞的制造，还有像是我们协助就是像骨髓移植、周边血的劝募的冻存，或者是我们协助医师开发相关的细胞制程，这是我们的使命。然后呢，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啊，就是其实东部的民众是真的很弱势的，就是我们在交通上任何方面都很弱势，那我们人口又少，所以其实我们为了不要让生技公司抛弃我们，所以我们的想法就是我们要保障东部的就医权。我们虽然要跟厂商合作，但是我们不能够放弃说我们可以有自己有能力制造细胞，因为很简单，花莲呢什么什么什么不多，台风最多，地震最多，有时候交通一断，哇，你惨了，你西部就算想要送细胞过来，你可能就送不过来，那这时候你病人怎么办呢？就可能很难去处理。或是哪天生技公司像现在美国最喜欢讲国家安全，所以他晶片不要卖给美国，卖给大陆嘛，对不对？那哪一天万一别人说啊，这个西部的生意比较好，那慈济花莲东部就只有30万人，人比较少，那我优先供给给西部好了，那这时候我们怎么办？我们就会没办法对得起我们的病人。所以当初就是我们的上人的想法，就是我们要能够自己做。那所以呢，这是目前就是整个就是我们慈济在投资，好像是周边血干细胞的实验室啊，像以这样子的密闭式系统，我们现在是这个是拿来做癌症、好血癌这些免疫细胞。然后呢，那像现在的这样子的一个密闭式的一个手套箱，好，我们是拿来做早上看到的那个脊椎损伤的间质干细胞。那今年来了，我们其实在脊椎损伤跟癌症治疗，我们其实是有显著的进步的。不管是早上我们看到的那位阿汉，他32岁，他这样子，他从打细胞2个月之后，他可以恢复到他就用助行器这样行走。或者是我们前一阵子刚出院的这位周医师呢，他本来是已经是淋巴癌末期，那他本来就是存活期已经预估已经不到就是几个月的时间，他在这样子整个治疗之后呢，他到目前不但是已经出院，他已经恢复到他医师的工作上面。那我们现在既然有好的治疗成果，其实我们会想要怎么样让就是这些病人会有更好的治疗效果，就是想要办法提升我们的细胞品质。那所以我们在这些过程当中，我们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其实呢，硬体砸钱就有了，但是最难的地方啊是软体，包含说我们的人才、我们的电子系统，这些才是真正能够提升品质的最大的关键。那整个细胞其实在整个品质系统里面最重要的基础啊，是细胞制造记录，你要非常的完整。因为其实在整个细胞制造里面，它有规范是要求说一个数据完整性，所以呢你必须要整个记录要很完整，要一个很完善的一个品质架构去做。那它不同于传统的药物呢，就是说每一批的传统的药物，其实你只要把 A 加 B 放进去，按照一定的条件你去合成，你就可以达到一个很稳定的一个产品出来。但是细胞不一样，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第一个年纪不同，个性不同，性别不同，那你身体的状态也不同，那所以你这些细胞来源物其实它一定有差别。那这些差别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都拿到给病人一个很好的品质的细胞，我们常常会在整个培养的过程中去做调整。那这些调整是可以的，但是你在法规里面的规范就是你要完整的去把它做记录，你才可以达到你就是放行的标准，这样子你才能够确保你的病人的安全。那这个是我们家呢目前在整个细胞制造记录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它其实非常的繁琐，所以其实就是早上就是医生上台，我们给病人很好的治疗效果。那其实我们是后勤单位，那我们这种后勤单位呢是通常是比较少站在这样台前啊，但是就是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其实我们为了要做一个病人的细胞，其实呢我们的记录非常非常的多。
我们要确认的事情也都非常的多。那这样这么多的时候呢，其实会发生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为了要更好的品质，那我们记录就越详细。但是记录越详细的时候啊，我的人力跟空间就越不够了。像大家看到这样子一份一份哈，这一份啊，这样一本，就是一个病人的他的细胞制造，他就会有这么厚的一个纸本的一个制造记录，是一个病人哦。所以其实想想看哦，如果我们一年收给他十几二十个病人，那大概没有几年我们的档案室就爆炸了，因为就是资料就是这么多。但是呢，按照法规的需求，按照对病人保障，我们就是必须要做这么完整的一个记录。特别是他又规定说，细胞制造记录要保存十年。那如果是基因改造的产品的记录要保存三十年，哇塞，开玩笑，三十年，像我的话已经大概是七十几岁的阿伯了哈，我的老阿公了。所以像他既然这么多，那我们就要预防于未来，不能让我们档案室爆炸嘛。那所以我们就是导入了像这样子的电子系统。那而且你看，像整个 GDP 它的规范啊，它有这么多的要求。刚刚的其实整个细胞的处理跟处理啊，只是在这个小小的部分而已。其实它还有很多其他地方，包含环境啊、物料啊、管理，还有后续的追踪等等，还有就是整个品质全部都要做记录。那所以一来，其实会资料会不止刚刚看到的那一本那么厚，它还有更多的资料要做保存。那所以呢，为什么我们要导入智能的制造管理？我们之前到底遇到哪些困难？就是第一个我们遇到的困难就是空间不够啊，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减少使用纸张？然后呢，再来就是作业变更，我要怎么样去确定人人熟悉？因为我们作业是有可能会变动的，但是变动的时候，如果这个操作人员他不熟悉，或他不知道这个东西变动了，他按照去旧的去做的时候，那就会出现问题。然后再来呢，就是说谁都会犯错啊，只要是人都不是完美的，都会犯错。那怎么样去避免错误的时候去影响到我的产品的品质，去影响到病人健康？然后再来呢，就是人力不够，因为其实我们东部哈真的是一直都很缺人啊。好，那这个部分呢，那人力不够，可是我们还是要层层把关啊。那我们要去怎么做好？所以预总和遇到这四个问题，我们就决定说我们要导入智能制造管理。那我们先是跟日本的许布亚来合作。首先呢，就是其实我们自己已经有一个环境系统了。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是导入它的 SOP 的管理系统，把我们刚刚所有的纸本那么厚的东西，把它变成一个无纸化，而且可以用声音呢来念出来，所以这样可以降低一些人力。然后再来呢，我们就是再进一步会导入一个制造的管理，哦，就是一个全部的一个产业链的管理，从刚刚看到一个产品的从病人筛选到最后的回输，整个产品的管理都会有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系统去帮我们做安排跟就是分配工作。那所以呢，我们这个系统呢，它其实是目前呢是一个密闭的系统，它是在我们的实验室里面呢，它会有一个这样的电脑系统。那我呢就是像这个管理者，那他我们的所有的操作人员呢，他们会写他们的负责的一些操作步骤，然后导入进去，我这边看过核准之后呢，他就会发给下面这些工作的人员，然后他们就会按照这样子的我们的要求的标准去做这样子的工作跟操作。那它当然有很多的好处，像是它分配到哪个工作人员的时候，它就会发 email 给这个工作人员，跟他说，哎，这个工作到你身上咯，麻烦要到你去进行下一个步骤。然后呢，它也会定期备份到我们的云端系统，或者是呢，它也可以接收像是我们现在检验科或是其他病人的相关资料，它也可以到我们的系统这里面。那目前来讲呢，它这个表单的上传、发行跟上线呢，大体上是以这样的步骤，就是我们会汇入表单，然后设定种类、电子发行。那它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系统。那最主要就是从 Excel， 因为 Excel 大家都应该都会用嘛，所以基本上我们就从 Excel 里面呢去把它插入，把我们的一些作业步骤呢按照不同的种类去这样做一个分类，然后把它插入进来。那当你把它存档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上传。然后上传之后就可以开始做这样子一个接单任务分配跟承办人确认的一个工作。所以基本上它是像这个样子，就是说我们可以设定种类还有它不同的步骤，然后呢当它导入之后呢，就会呈现在操作人员面前，在他的 iPad 或是他的电脑前面，就会变成像这个样子，一步一步一步这样子的操作。所以基本上这个人他没有办法跳过，就是说我中间有任何一步写了是这样子，你就必须把这一步做完才可以跳到下一步去做，确保说每个人做出来的品质都是一样的。好，所以呢就是在我们整个细胞的培养程序，我们当然有很多的步骤啊，像是接收、存化、培养、包装等等，我们就可以把它细部拆解成作业 A、 作业 B、 作业 C 等等，
去把它整个把它完成。所以基本上我们的目标就是，不管谁来做，就算你是国中毕业、高中毕业，你做出来的品质也是可以一样的。那基本上制造记录要包含的资讯其实非常的多，我们称为叫做5W2H。就是5W跟2H。那最主要就是人事实地物，你都要包含在你的记录里面，这样才叫做记录完整。那以他们这一个的系统来讲呢，就是我们现在导入的系统来讲，你会看到就是你会有我的操作，我的要操作的病人的名字，然后呢我操作的人的名字，然后还有我做的产品，然后还有这边下面会有个时间，还有我现在要做的步骤。然后呢它的操作会像这样子，就是说像我现在要做这件事情，我按确认之后呢，它就会跳到下一个地方，然后说那你接下来要做这件事情。那虽然现在有点吵，不过它基本上它其实是可以发音，就是说它可以念给你听，说你现在做到哪里，然后呢再按下一步以后，它可以再跳下一步，说好，你现在做到哪里，像类似像这样子的一个做法，一步一步我们把事情做好。好，那它还有其他很多的地方呢，像是我们可以就是把我们要做的一些步骤呢，其实刚才有图片嘛，我们其实在这个系统也是可以插入影片的，就是说有些人他觉得说好，图片不够生动，你还是不知道怎么做，没关系，那我们就插入影片在整个操作的里面，那他就可以去点说好，你就是要这样子摇，所以你就是人看着这样子操作，你就不会做错。然后呢你也可以去点说另外的档案去把它看进导进来，你就说好，我就看另外的档案，这样是可以。然后再来呢，就是它其实也可以取代，因为我们其实在实验室里面它是无尘室，我们其实里面的东西是越少越好。那可是我们在里面常常会带一只手机进去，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有时候要拍照，要算数字，然后要倒数计时，那其实这个系统就可以都帮我们取代掉。像是它倒数计时的，它正时计数的时候，它可以这样，我们按了，然后它就帮我们计时，然后这样时候我们就可以取代码表。当然，我们也可以就是用倒数，我们可以先设定说我这个步骤就是要做几分钟，或是要离心几分钟，它要停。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按倒数，它就会停，就是时间到它停，那我们人就知道往下一步走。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边非常好的地方，就是我开始的时间跟完成时间的记录都非常的详实，所以我们的操作人员完全没有办法做任何的篡改，这样才能够就是确保整个资料的完整性。那它也可以帮我们当做我们的小算盘，所以呢，当我们这样子就是说我们这边要输入我们不同的数字加起来的时候呢，它右边呢就自动帮我们做加总。好，如果说我这边的 range 是设定是50到60，结果你输入的范围不在我的原先预定的范围的时候，它也会跳出一个警示，就是说你这个数值不是我原先预期的数值。所以我们在管理者的上面，我们在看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说你这个地方可能有出错哦，或是他会提醒病人，或提醒操作人说这个地方你可能是错误的。那它也可以就是在不同的步骤呢去做一个数据的整合或计算，因为其实我们有这么多的步骤嘛，一步一步下来，那其实我们在中间输入很多的数据，那有时候会需要它把这些数据做一些加总。所以例如说像我们这边输入这样的数据做加总了之后呢，好，它下面这边呢就会开始自动跳出，就是我们上面数字那按照我们的公式算出来的数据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或是我们这边开始在输入别的数字，它下面这边的数字呢会本来是没有的，它现在跳出来，就原先我们上面的数字的一些这些加总啊或是减啊，它会按照我们的公式去做计算。那它也可以做拍照跟注解，因为我们之前讲说其实我们有时候会需要带手机进去，可是手机又很脏，所以我们就要用一个塑胶袋把它包起来，那这个时候就其实很麻烦，所以最好的做法我们就是呢像用这样子的一个 iPad 的系统，它其实就是我们的记录系统，那它就可以这样子去做，直接我们这次记录在上面记录，那拍照也用它去拍照。那这些拍照呢，你的上面你也可以在这些拍着上面照片去做一些标示，像我们这样子就可以用手去标示说好，这个是我们觉得重要的资讯，然后标示完之后按储存，那你这样的照片就是编修过后或是有做记录照片就可以这样子把它储存在电子系统里面。那它也可以在你输入非预期的时候做提醒，就刚刚所讲的，就是如果你输入的资讯呢不是你原先预期的数字的时候呢，它会跳一个提醒出来跟你讲说你确定是这样子吗，
然后你确定是这样之后才能够继续。但是如果你觉得这个步骤对你来讲非常的重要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要求说，他错误的时候，就是不在你预期的时候，除了跳提醒之外，你还一定要写注解。所以像他现在如果输入错的时候，他除了跳提醒，他会叫他要写一个评论哦，你要写说你这个评论哦是为什么会这样子的错误。那你也可以要求说，我错误的时候一定要写偏差记录。那偏差记录是一个最完整的，就是如果你错误的时候，那这个部分是要去做一些就是偏差的一个记录跟分析的时候呢，你按确定的时候，他会要求你强制一定要去做个偏差记录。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变成说，好，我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我做了什么应急的处理，怎么等等等。那这个时候，就算我不在实验室，其实我也等于随时都在实验室，因为他必须要去做一个这样的处理，然后会直接去 email 通知我说，叫我线上去看他这样子的应急处理是不是可以。那我同意之后，他才可以继续往下面走。那它还有一个很强大的地方，就是其实我们这样子的细胞制备场所啊，就要应付的是，就是每三年卫福部就会来查核一次，说你是不是符合我们的要求跟规范。那所以其实会花最多的时间，就是这些委员都会坐在下面，然后翻看你一大堆的资本记录。那我们以后导入这样的记录，它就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可以针对说我不同的时间、不同的操作人员，或是我做不同的事情，或是我发生了什么错误，他都可以呢，直接去选择范围、选择人员，去把这个人所操作过的这个事情，或者他做的所有的事情，全部都调出来。哦，你所做的事情一览无遗，不好意思，哈、哦，就是你做的事情，然、哦、后全部都在这里哦。好，我们来看看，好、哦、哪里，然后就可以评估说这个人员的训练的这个熟练程度好不好？如果他常常出错，哎、欸，他就会跟别人有差哦，这个人可能要加强训练一下哈、哦。所以像这个东西出来，不但可以方便我们管理者做管理，也可以方便就是这些未来这些访查，因为每三年就要来一次嘛，那我们可以让他很快速的就可以去了解。那所以他确实让我们帮助达到说我们那个 5W2H 的要求。那未来呢，其实我们现在就是正在导入就是他这样子的一个整合的管理，就是他不只是刚刚是整个作业的管理嘛，那未来的话包含像是我们整个接收医生那边的订单，或者是说我们的护料需要做一些补充哦。它这边很厉害的地方是哈、哦，我接到订单的时候啊，我的系统会自动去判断说我的库存这些资材到底还可以做几个人，如果不能做的话，它就会这边就会跟医疗这边端反映说，哎，不好意思，我这个礼拜没有办法接，因为我的这个料不够。好、哦，所以就会有一个 feedback 回去，那这样让医生去调整病人的时间，好、哦，这样会做得比较好。然后呢，最后真正就是确定了可以收之后呢，我们把这些东西进来，它就会有另外一个系统呢，就是整合系统去管理这个人的一些个资啊，这些制造的记录，好，然后都包含像我们刚刚的整个制造系统会包含在未来整个大系统里面，然后一直到最后的出货，就是交给病人，就是交给医生去做施打，都会有一个很完整的一个管理。那它甚至强到一个地方，就是说，它的整个的一个制程啊，我接一个病人，它就是一整条的线，所以呢，它当我确定要接这个病人的时候，它就会帮你预估说，这个细胞的培养需要从哪一天培养到哪一天，然后你哪一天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呢，它就会再去帮你配对说，除了这样子以外，你在那一天呢会用到哪一间的实验室，它会用到哪一些设备，它会自动帮你排定好。那如果你有设备是停用，或是那一间是停用，或是已经被别个使用占走的时候呢，它就会帮你排除掉，所以在这个部分我的管理上就会节省掉很多的时间。那所以总结来讲呢，它为我们带来的优势大概有这几个。第一个呢，就是很完整的，就是各家呢目前不管是要做 GDP GMP 的实验室，我刚刚讲了嘛，一共目前有36家生技公司加牺牲医院在做，那大家目标都是想要有很完整啊，每一年都访查很顺利的通过，那数据完整性是一个最基本的要求，那它可以帮助我们统一达到这个部分。那第二部分呢，它可以降低人员的疏失跟避免不实的登记，哦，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人员一定会有疏失，他一定会有恍神的时候，那怎么样去避免？还有他记错，因为我们真的有发生过，就是明明那个倒数计时就是写20秒，结果他就写30秒，然后到最后面才被抓出来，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就是你骂他也不是嘛，反正就是重新加强训练。可是以后有这种电子系统啊，就完全防呆，你想错也没办法错，哦，所以这样子我们就觉得很棒。
然后再来呢，就是资料呢，它必须要层层审批。像刚刚的所有的制造记录啊，你可以设定说，这个人看，这个人做完之后，要交给另外一个人看，然后再交给另外一个人审批，你是可以做一个设定的。那他如果没有审批的话，这个东西都当作没有完成。那没有完成的时候，你这个东西就不能放出去。那所以就可以避免过期的一些资料或是东西产出。那我们当然就是因为数据化，就是数位化了嘛，当然我们的空间就不需要那么大了。再来就是因为数位化了，所以我们这个资料啊容易异地备份，而且也可以避免就是一些不良人员如果想要把一些重要资讯带出去的时候，因为它是资讯化有做一些保密的措施，你也比较不容易把这些就是有可能病人个资啊什么相关资料带出去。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这些实验室主管会比较容易进行就是偏差的一些分析跟它的缺失的分析，那以后才能够再提升品质。那发生错误的时候，我们也容易厘清说到底责任的归属，哦，到底是哪个人错，或是哪个环节有错，或是这个耗材有问题，或是怎么样，这个会比较容易去做一些责任的归属跟加强教育训练。好，那最后呢，就是它可以降低我们未来进入到自动化生产的门槛，因为我刚刚讲了嘛，未来就是一个智慧化时代。那所以我们的下一步呢，其实就是目标就是要做自动生产。我们希望就是人只要在旁边看就好了，接下来交给机器去做。那不管是像这样子的机械手臂呢，或是像这样的反应器，其实都是我们目前在考虑的。那但是呢，要做好到这一步呢，其实最重要是我们先把刚刚的系统先做好，因为我们的步骤是一步一步嘛。那其实机器人，你说它聪明，它也很聪明；，他说它很笨，它也很笨，它也只会照你的指令去做。所以如果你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指令交给这个机器人去做的话，它也没办法做。所以你也必须要像我们那样子，一步一步的这样子的设计，这样子的电子系统，它机器人才有办法快速的去做你要求的事情。所以这是我们的目标的下一步，就是我们想要做自动化的生产。那目前呢，台湾呢，其实细胞治疗产品呢、啊，我们讲实话啦，台湾其实十年前是很领先的，但是其实现在是很落后的。我必须要讲实话，就是我们光看现在通过的细胞治疗的产品啊，美国是28项嘛，哈，那20项还是28？好，那欧洲呢是19项，那南韩呢是19项，日本是16项，那台湾只有3项。所以呢，如果不是特管办法开放的话，台湾其实目前就只能做 CAR-T， 然后做癌症，而且都是国外的，没有半家国内的厂商，好，所以我们都只能靠国外。当然台湾市场本来就小，我们人口本来就少，这无可厚非。但是其实目前在法规单位上，我们还是相对其他国家还是比较落后啦。所以未来像这样子的系统的导入啊，慢慢应该会变成一个趋势。那所以很开心今天分享给大家，好，就是说我们慈济化验慈济有跑在前面。那也就是请大家就是莫忧虑，我们会努力继续把品质提升，然后把这些好的东西带给我们的病人，让他有更好的治疗。好，那以上报告就是这样，感恩聆听，谢谢。好，我们谢谢孙立医生主任的分享。那我们今天也非常感谢由鸿旗实业股份有限公司的协助，让华联慈济医院能够在我们细胞治疗上面能够走得更前面，走得更踏实、更稳。那我们是不是也邀请到我们鸿旗实业的代表？我们是不是请赖协理跟来？我们可以到台上，我们来一起来合照一张。好，掌声谢谢我们的鸿旗实业赖协理，还有我们孙立医生主任，来谢谢。那接下来是我们会在三点的时候还会有目前最新的一个我们的植物新药的一个保健的一个食品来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大家都知道银杏啊，很多人都说哦，我可能记忆不好要吃银杏，很多人都知道说哦，要保健我可能需要吃虫草。那如果银杏碰到黄金碰到虫草，那它会有什么样的效果？那接下来我们会在三点的时候，由我们创新研发中心的我们的团队跟我们鸿润实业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们最新的有关银杏果黄金虫草的研究报告。感恩大家。我们要确认的事情也都非常的多。那这样这么多的时候呢，其实会发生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为了要更好的品质，
那我们记录就越详细。但是记录越详细的时候啊，我的人力跟空间就越不够了。像大家看到这样子一份一份哈，这一份啊，这样一本，就是一个病人的他的细胞制造，他就会有这么厚的一个纸本的一个制造记录，是一个病人哦。所以其实想想看哦，如果我们一年收给他十几二十个病人，那大概没有几年，我们的档案室就爆炸了，因为就是资料就是这么多。但是呢，按照法规的需求，按照对病人的保障，我们就是必须要做这么完整的一个记录。特别是他又规定说，细胞制造记录要保存十年。那如果是基因改造的产品的记录，要保存三十年。哇塞，开玩笑，三十年，像我的话，已经大概是七十几岁的阿伯了哈，老阿公了。所以像他既然这么多，那我们就要预防于未来，不能让我们档案室爆炸嘛。那所以我们就是导入了像这样的电子系统。那而且你看，像整个 GDP 它的规范啊，它有这么多的要求。刚刚的其实整个细胞的处理跟处理啊，只是在这个小小的部分而已。其实它还有很多其他地方，包含环境啊、物料啊、管理，还有后续的追踪等等，还有就是整个品质全部都要做记录。那所以一来，其实会资料会不止刚刚看到的那一本那么厚，它还有更多的资料要做保存。那所以呢，为什么我们要导入智能的制造管理？我们之前到底遇到哪些困难？就是第一个我们遇到的困难就是空间不够啊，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减少使用纸张？然后呢，再来就是作业变更，我要怎么样去确定人人熟悉？因为我们作业是有可能会变动的，但是变动的时候，如果这个操作人员他不熟悉，或他不知道这个东西变动了，他按照去旧的去做的时候，那就会出现问题。然后再来呢，就是说谁都会犯错啊，只要是人，人都不是完美的，都会犯错。那怎么样去避免错误的时候去影响到我的产品的品质，去影响到病人健康？然后再来呢，就是人力不够，因为其实我们东部哈真的是一直都很缺人啦、啊。好，那这个部分呢，那人力不够，可是我们还是要层层把关啊。那我们要去怎么做好？所以总和遇到这四个问题，我们就决定说我们要导入智能制造管理。那我们先是跟日本的许布亚来合作。首先呢，就是其实我们自己已经有一个环境系统了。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是导入它的 SOP 的管理系统。把我们刚刚所有的纸本那么厚的东西，把它变成一个无纸化，而且可以用声音呢来念出来，所以这样可以降低一些人力。然后再来呢，我们就是再进一步会导入一个制造的管理，哦，就是一个全部的一个产业链的管理，从刚刚看到一个产品的从病人筛选到最后的回输，整个产品的管理都会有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系统去帮我们做安排跟就是分配工作。那所以呢，我们这个系统呢，它其实是目前呢是一个密闭的系统，它是在我们的实验室里面呢，它会有一个这样的电脑系统。那我呢就是像这个管理者，那他我们的所有的操作人员呢，他们会写他们的负责的一些操作步骤，然后导入进去，我这边看过核准之后呢，他就会发给下面这些工作的人员，然后他们就会按照这样子的我们的要求的标准去做这样子的工作跟操作。那它当然有很多的好处，像是它分配到哪个工作人员的时候，它就会发 email 给这个工作人员，跟他说，哎，这个工作到你身上咯，麻烦要叫到你去进行下一个步骤。然后呢，它也会定期备份到我们的云端系统，或者是呢，它也可以接收像是我们现在检验科或是其他病人的相关资料，它也可以到我们的系统这里面。那目前来讲呢，它这个表单的上传、发行跟上线呢，大体上是以这样的步骤，就是我们会汇入表单，然后设定种类、电子发行。那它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系统。那最主要就是从 Excel， 因为 Excel 大家都应该都会用嘛，所以基本上我们就从 Excel 里面呢去把它插入，把我们的一些作业步骤呢按照不同的种类去这样做一个分类，然后把它插入进来。那当你把它存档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上传。然后上传之后就可以开始做这样子一个接单任务分配跟承办人确认的一个工作。所以基本上它是像这个样子，就是说我们可以设定种类还有它不同的步骤，然后呢当它导入之后呢，就会呈现在操作人员面前，在它的 iPad 或是它的电脑前面，就会变成像这个样子，一步一步一步这样子的操作。所以基本上这个人他没有办法跳过，就是说我中间有任何一步写了是这样子，你就必须把这一步做完才可以跳到下一步去做，确保说每个人做出来的品质都是一样的。好，所以呢就是在我们整个细胞的培养程序，我们当然有很多的步骤啦，像是接收、存化、培养、包装等等，我们就可以把它再把它细部拆解成作业 A、 作业 B、 作业 C 等等，去把它整个把它完成。所以基本上我们的目标就是不管谁来做，就算你是国中毕业、高中毕业，你做出来的品质也是可以一样的。
那基本上制造记录要包含的资讯其实非常的多，我们称为叫做5W2H，就是5W跟2H。那最主要就是人事实地物，你都要包含在你的记录里面，这样才叫做记录完整。那以他们这一个的系统来讲呢，就是我们现在导入的系统来讲，你会看到就是你会有我的操作，我的要操作的病人的名字，然后呢我操作的人的名字，然后还有我做的产品，然后还有这边下面会有个时间，还有我现在要做的步骤。然后呢它的操作会像这样子，就是说像我现在要做这件事情，我按确认之后呢，它就会跳到下一个地方，然后说那你接下来要做这件事情。那虽然现在有点吵，不过它基本上它其实是可以发音，就是说它可以念给你听，说你现在做到哪里，然后呢再按下一步以后，它可以再跳下一步说好，你现在做到哪里，像类似像这样子的一个做法，一步一步我们把事情做好。好，那它还有其他很多的地方呢，像是我们可以就是把我们要做的一些步骤呢，其实刚才有图片嘛，我们其实在这个系统也是可以插入影片的，就是说有些人他觉得说好，图片不够生动，你还是不知道怎么做，没关系，那我们就插入影片在整个操作的里面，那他就可以去点说好，你就是要这样子摇，所以你就是人看着这样子操作，你就不会做错。然后呢你也可以去点说另外的档案去把它看进导进来，你就说好，我就看另外的档案，这样是可以。然后再来呢，就是它其实也可以取代，因为我们其实在实验室里面它是无尘室，我们其实里面的东西是越少越好。那可是我们在里面常常会带一只手机进去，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有时候要拍照，要算数字，然后要倒数计时，那其实这个系统就可以都帮我们取代掉。像是它倒数计时的，它正时计数的时候，它可以这样，我们按了，然后它就帮我们计时，然后这样时候我们就可以取代码表。当然我们也可以就是用倒数，我们可以先设定说我这个步骤就是要做几分钟，或是要离心几分钟，它要停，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按倒数它就会停，就是时间到它停，那我们人就知道往下一步走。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边非常好的地方，就是我开始的时间跟完成时间的记录都非常的详实，所以我们的操作人员完全没有办法做任何的篡改，这样才能够就是确保整个资料的完整性。那它也可以帮我们当做我们的小算盘，所以呢当我们这样子就是说我们这边要输入我们不同的数字加起来的时候呢，它右边呢就自动帮我们做加总。好，如果说我这边的 range 是设定是50到60，结果你输入的范围不在我的原先预定的范围的时候，它也会跳出一个警示，就是说你这个数值不是我原先预期的数值。所以我们在管理者的上面，我们在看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说你这个地方可能有出错哦，或是他会提醒病人，或是提醒操作人说这个地方你可能是错误的。那他也可以就是在不同的步骤呢去做一个数据的整合或计算，因为其实我们有这么多的步骤嘛，一步一步下来，那其实我们在中间输入很多的数据，那有时候会需要他把这些数据做一些加总。所以例如说像我们这边输入这样的数据做加总了之后呢，好，它下面这边呢就会开始自动跳出，就是我们上面数字，那按照我们的公式算出来的数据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或是我们这边开始在输入别的数字，它下面这边的数字呢会本来是没有的，它现在跳出来，所以原先我们上面的数字的一些这些加总啊或是减啊，它会按照我们的公式去做计算。那它也可以做拍照跟注解，因为我们之前讲说其实我们有时候会需要带手机进去，可是手机又很脏，所以我们就要用一个塑胶袋把它包起来，那这个时候就其实很麻烦，所以最好的做法我们就是呢像用这样子的一个 iPad 的系统，它其实就是我们的记录系统，那它就可以这样子去做，直接我们就是记录在上面记录，然后拍照也用它去拍照。那这些拍照呢，你的上面你也可以在这些拍着上面照片去做一些标示，像我们这样子就可以用手去标示说好，这个是我们觉得重要的资讯，然后标示完之后按储存，那你这样的照片就是编修过后或是有做记录照片就可以这样子把它储存在电子系统里面。那它也可以在你输入非预期的时候做提醒，就刚刚所讲的，就是如果你输入的资讯呢不是你原先预期的数字的时候呢，它会跳一个提醒出来跟你讲说你确定是这样子吗，
然后你确定是这样之后才能够继续。但是如果你觉得这个步骤对你来讲非常的重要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要求说他错误的时候，就是不在你预期的时候，除了跳提醒之外，你还一定要写注解。所以像他现在如果输入错的时候，他除了跳提醒，他会叫他要写一个评论哦，你要写说你这个评论哦是为什么会这样子的错误。那你也可以要求说我错误的时候一定要写偏差记录，那偏差记录是一个最完整的，就是如果你错误的时候，那这个部分是要去做一些就是偏差的一个记录跟分析的时候呢，你按确定的时候，他会要求你强制一定要去做个偏差记录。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变成说好就是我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我做了什么应急的处理，怎么等等等。那这个时候就算我不在实验室，其实我也等于随时都在实验室，因为他必须要去做一个这样的处理，然后会直接去 email 通知我说叫我线上去看他这样子的应急处理是不是可以，那我同意之后他才可以继续往下面走。那它还有一个很强大的地方，就是其实我们这样子的细胞自备场所啊，就要应付的是，就是每三年卫福部就会来查核一次，说你是不是符合我们的要求跟规范。那所以其实会花最多的时间，就是这些委员都会坐在下面，然后翻看你一大堆的资本记录。那我们以后导入这样的记录，它就有个好处，就是说它可以针对说我不同的时间、不同的操作人员，或是我做不同的事情，或是我发生了什么错误，他都可以呢直接去选择范围、选择人员，去把这个人所操作过的这个事情，或是他做的所有的事情全部都调出来哦，你所做的事情一览无余，不好意思哦，就是你做的事情哦全部都在这里哦。好，我们来看看好哪里，然后就可以评估说这个人员的训练的这个熟练程度好不好。如果他常常出错，他就会跟别人有差，这个人可能要加强训练一下哈。所以像这个东西出来，不但可以方便我们管理者做管理，也可以方便就是这些未来这些访查，因为每三年就要来一次嘛，那我们可以让他很快速的就可以去了解。那所以他确实让我们帮助达到说我们那个 5W2H 的要求。那未来呢，其实我们现在就是正在导入就是他这样子的一个整合的管理，就是他不只是刚刚是整个作业的管理嘛，那未来的话包含像是我们整个接收医生那边的订单，或者是说我们的护料需要做一些补充哦。他这边很厉害的地方是，我接到订单的时候啊，我的系统会自动去判断说我的库存这些资材到底还可以做几个人，如果不能做的话，他就会这边就会跟医疗这边端反映说，不好意思，我这个礼拜没有办法接，因为我的这个料不够。好，所以就会有一个 feedback 回去，那这样让医生去调整病人的时间，好，这样会做得比较好。然后呢，最后真正就是确定了可以收之后呢，我们把这些东西进来，它就会有另外一个系统呢，就是整合系统去管理这个人的一些个资啊，这些制造的记录。好，然后都包含像我们刚刚的整个制造系统会包含在未来整个大系统里面，然后一直到最后的出货，就是交给病人，就是交给医生去做施打。都会有一个很完整的一个管理。那他甚至强到一个地方，就是说他的整个的一个制程啊，我接一个病人他就是一整条的线，所以他当我确定要接这个病人的时候，他就会帮你预估说这个细胞的培养需要从哪一天培养到哪一天，然后你哪一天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呢他就会再去帮你配对说，除了这样子以外，你在那一天呢会用到哪一间的实验室，它会用到哪一些设备，它会自动帮你排定好。那如果你有设备是停用，或是那一间是停用，或是已经被别个使用占走的时候呢，它就会帮你排除掉。所以在这个部分，我的管理上就会节省掉很多的时间。那所以总结来讲呢，它为我们带来的优势大概有这几个。第一个呢，就是很完整的，就是各家呢目前不管是要做 GDP、GMP 的实验室，我刚刚讲了嘛，一共目前有36家生技公司加牺牲医院在做。那大家目标都是想要有很完整啊，每一年都访查很顺利的通过。那数据完整性是一个最基本的要求，那它可以帮助我们统一达到这个部分。那第二部分呢，它可以降低人员的疏失跟避免不实的登记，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人员一定会有疏失，他一定会有恍神的时候，那怎么样去避免，还有他记错，因为我们真的有发生过，就是明明那个倒数计时就是写20秒，结果他就写30秒，然后到最后面才被抓出来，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就是你骂他也不是嘛，反正就是重新加强训练。可是以后有这种电子系统啊，就完全防呆，你想错也没办法错，所以这样子我们就觉得很棒。
然后再来呢，就是资料呢，它必须要层层审批。像刚刚的所有的制造记录啊，你可以设定说，这个人看，这个人做完之后，要交给另外一个人看，然后再交给另外一个人审批，你是可以做一个设定的。那他如果没有审批的话，这个东西都当作没有完成。那没有完成的时候，你这个东西就不能放出去。那所以就可以避免过期的一些资料或是东西产出。那我们当然就是因为数据化，就是数位化了嘛，当然我们的空间就不需要那么大了。再来就是因为数位化了，所以我们这个资料啊容易异地备份，而且也可以避免就是一些不良人员如果想要把一些重要资讯带出去的时候，因为它是资讯化，有做一些保密的措施，你也比较不容易把这些就是有可能病人个资啊什么相关资料带出去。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这些实验室主管会比较容易进行就是偏差的一些分析跟缺失的分析，那以后才能够再提升品质。那发生错误的时候，我们也容易厘清说到底责任的归属，哦，到底是哪个人错，或是哪个环节有错，或是这个耗材有问题，或是怎么样，这个会比较容易去做一些责任的归属跟加强教育训练。好，那最后呢，就是它可以降低我们未来进入到自动化生产的门槛，因为我刚刚讲了嘛，未来就是一个智慧化时代。那所以我们的下一步呢，其实就是目标就是要做自动生产。我们希望就是人只要在旁边看就好了，接下来交给机器去做。那不管是像这样子的机械手臂呢，或是像这样的反应器，其实都是我们目前在考虑的。那但是呢，要做好到这一步呢，其实最重要是我们先把刚刚的系统先做好，因为我们的步骤是一步一步嘛。那其实机器人，你说它聪明，它也很聪明；，他说它很笨，它也很笨，它也只会照你的指令去做。所以你如果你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指令，交给这个机器人去做的话，它也没办法做。所以你也必须要像我们那样子，一步一步的这样子的设计，这样子的电子系统，它机器人才有办法快速的去做你要求的事情。所以这是我们的目标的下一步，就是我们想要做自动化的生产。那目前呢，台湾呢，其实细胞治疗产品啊，我们讲实话啦，台湾其实十年前是很领先的，但是其实现在是很落后的。我必须要讲实话，就是我们光看现在通过的细胞治疗的产品啊，美国是28项嘛，哈，那20项还是28？好，那欧洲呢是19项，那南韩呢是19项，日本是16项，那台湾只有3项。所以呢，如果不是特管办法开放的话，台湾其实目前就只能做 CAR-T， 然后做癌症，而且都是国外的，没有半家国内的厂商，好，所以我们都只能靠国外。当然台湾市场本来就小，我们人口本来就少，这无可厚非。但是其实目前在法规单位上，我们还是相对其他国家还是比较落后啦。所以未来像这样子的系统的导入啊，慢慢应该会变成一个趋势。那所以很开心今天分享给大家，就是说我们慈济化验慈济有跑在前面啊，也就是请大家就是莫忧虑，我们会努力继续把品质提升，然后把这些好的东西带给我们的病人，让他有更好的治疗。好，那以上报告就是这样，感恩聆听，谢谢。好，我们谢谢孙立医生主任的分享。那我们今天也非常感谢由宏旗实业股份有限公司的协助，让华联慈济医院能够在我们细胞治疗上面能够走得更前面，走得更踏实、更稳。那我们是不是也邀请到我们宏旗实业的代表？我们是不是请赖协理跟来？我们可以到台上，我们来一起来合照一张。那我们很有幸的是，就是跟这个高政府长在一间是韩国的，我们一起。那另外一间是比个赞。好，掌声谢谢我们的宏旗实业赖协理，还有我们孙立医生主任，来谢谢。那接下来是我们会在三点的时候还会有目前最新的一个我们的植物新药的一个保健的一个食品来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大家都知道银杏啊，很多人都说我可能记忆不好要吃银杏，很多人都知道说要保健我可能需要吃虫草。那如果银杏碰到黄金碰到虫草，那它会有什么样的效果？那接下来我们会在三点的时候由我们创新研发中心的我们的团队跟我们鸿润实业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们最新的有关银杏果黄金虫草的研究报告。感恩大家。